我干嘛要申请土耳其护照？我台湾护照超级好用的。我们已经结婚快7年了，超过5年嘛。你可以申请我们土耳其的护照。你看，我有土耳其护照，还有中华民国台湾的护照。但是呢，你们知道老婆说什么吗？你自己讲。我干嘛要申请土耳其护照？我台湾护照超级好用的，没有好处啊！你告诉我什么好处？土耳其护照那么贵。很贵，真的很贵哦。我那时候帮我大女儿办嘛，一本护照150块美金，4000多块。对，台湾一本护照只1000出头，哎，这合理吗？真的是台湾都好。而且重点是我拿台湾的护照，我可以去超多国家。我进土耳其，我只要办那个电子签证，也不用花任何一毛钱啊。为什么要办土耳其的护照？没有意义啊，就花钱而已、啊。一个感觉啊。对，我因为那个感觉啊，其实前阵子啊，我有准备了很多东西，因为办土耳其的公民身份，你看哦，出生证明啊，然后还有这个结婚证书啊，还有推荐函。对对对，很重要的推荐函，要几个朋友写，两个吗？两个，两个土耳其认识我的朋友写的推荐函，说我是一个很好的人，可以成为公民。但是后来老婆觉得又很贵，然后呢又觉得台湾的护照年前经过的国家比土耳其多了哦。没有，那时候我全部都准备好了，我本来已经要去申请了，不是因为突然觉得贵，觉得贵这件事应该之前都发现了。对啊。那天我去申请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没有照片。是吗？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好像还缺一个，好像缺一个出生证明还是什么的。所以后来我把那个文件都补齐之后，冷静下来之后，发现，哎，为什么我需要土耳其身份？不需要啊。这是一个原因，但是另外一个原因呢？那现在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国际的一个数字哦，最新的全世界最强的护照门排行榜。护照门？护照门嘛 ，passport。门通常是形容人，不会形容东西。好的，老婆是还是虽然我有护照台湾的护照，但是我的国语还是外国人的国语。新的用法，我知道你就是那个英文加 s 的概念。对 ，passport 嘛，护照门。然后呢，这个平台是 Henley and Partners。Passport Index HNP， 然后呢、哦？说实话，台湾算是蛮前面的哦。我们看看台湾现在第几名哦？31名，我看过了。31名的台湾人哦，146个国家面前，台湾人可以开心的旅行。然后呢，土耳其是世界第56名，然后呢，111个国家面前。其实还好啦，差35个国家。但是这35个国家的很多都是那个台湾人可以去的，比如说欧盟国家。对，真的，我那时候跟你要去那个克罗埃西亚的时候，哇，我拿台湾护照就进去了，咻，畅行无阻，然后还帮他在台北去找克罗埃西亚的签证。我还记得克罗埃西亚在台湾没有办事处，然后那时候我们是去一个 是德国还是有点不太记得，还是冰岛哎、欸，啊对对，冰岛，冰岛也是，冰岛也是，冰岛也是 OK， 对对对，我们没办法、啊，而且在台湾也没有冰岛办事处，是去一个丹麦的，我忘记了，反正就是一个另外一个国家相关的去办，然后陪他一起去准备很多文件，然后 interview 啊，交钱啊，花钱又花时间，然后台湾护照这么好用，到底为什么要办土耳其护照？那个时候我没有。还没有台湾的护照，对不对？那时候你还没有。然后呢，我后来拿到台湾的护照之后呢，我必须要去工作，是那个纽西兰。纽西兰，因为台湾、纽西兰不用签证。真的是台湾 number one 不用签证。如果我要拿我自己的护照的话呢，我必须要申请，有可能是他们会拒绝之类的。他们最怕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他们最怕的是你去那边，那后来不会了。美国了，美国人最怕这个。基本上都是台湾的护照，大家都看到了之后，在国外这样子 ，OK， welcome。但是呢，有时候他们看到一些比较国家的其他国家的护照，比如说土耳其的话，他们又是这样子。我们刚刚分享了台湾跟土耳其的那个位置嘛，那我们先看看一下全世界最厉害的前三名跟最后三名，好不好？可以。第一名是大家应该都猜得出来吧、日本嘛，日本193个国家，好厉害。然后呢，新加坡是第二名，是192个国家面前、然后呢 South Korea 韩国跟德国是世界第三名，他们是191个国家可以免签，前三名。哇，好强哦。然后后来下面就是意大利啊、芬兰啊、西班牙、那个丹麦等等。前三名都是亚洲国家，厉害厉害。对啊，真的是大家都很喜欢亚洲人，真的是很喜欢。然后呢，最后第三名呢，你看倒数前三名，对，最后一名是阿富汗，哦，就26个国家。对。然后呢，伊拉克28个国家，叙利亚
只有29个国家免签可以旅行了。哎，看一下中国，中国第几名？哦，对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中国。哦，七十几哦。中国世界72名，然后只有78个国家让中国人去那边旅行。吃惊。哎，你看，台湾虽然是面积不是很大，人口也不算是非常的多，但是呢，台湾的护照比很多国家的护照好用多了。哎，真的真的是很好。所以这件事告诉我们，护照不在多在好，所以我一本就够了。所以不用土耳其护照了，以后可以申请一下了啦，还是要意思意思来一个感觉啦。或者申请公民，然后不要护照。公民要钱吗？公民好像也要，好像很多东西都要钱呢。我记得我帮我们女儿申请那个他们的 ID， 像身份证，我们好像是不用钱，还是50块之类的。嗯，你们得缴了好几千块，太夸张。反正土耳其的很多事情是要申请的时候花钱，所以台湾这方面还是比土耳其好。台湾好。